机车骑得摇摇晃晃，要是一个不小心，就可能扑街了。仔细一看，地面上的自行车道白色标线都已经严重脱落，最惨的是整条车道地面坑坑洞洞，高低落差超级大。没想到这竟然是基隆市政府打造的自行车道，居民抱怨骑在上头就像是在参加500公尺障碍赛。崎崎岖岖啊，这路也无平，要免哪骑啊？ 啊，连机车都很难骑，很难骑啊！两年前，基隆市政府在正滨渔港规划了自行车步道，希望带来人潮。有业者花了大钱开咖啡厅，还花了将近100万元买了一堆自行车，吸引人潮。只是这条自行车道破烂不堪，也拖垮了咖啡店的生意。你这里要开开两年了，根本没生意。不然的，前景看老二是三步四步四步安尼出来，对不对？还是要做生意？没人要进来啊。 因为你来这边骑自行车，就好像在500障碍一样啊。那我们会尽快跟国道署这边，调当初的新建这个巷道的资料，来赶快进行做改善，那给民众比较好的一个使用环境。这条自行车步道支线可以串联到正滨怀旧码头，但是却因为土地权数部分属于中央，基隆市府说他们没有办法规划和维护，只是一条小小的自行车道，地方和中央政府如今却互推皮球。 苦的也只是当地的居民。记者朱丁荣、林淳芳，基隆报道。